北市议员游淑慧伫面册铺文，讲伊收到一张邮件甲通知，讲伊有违规停车的记录，叫伊点入去网络来确认。这议员讲，伊进入这个网页了后，发现甲监理站的网页是一模一样，但是伊根本就无车，就网络一个查，果然是诈骗。公路局讲，为今年的8月开始，就已经暂停使用电子邮件通知违规罚款，提醒民众要注意。所以我差一点1秒钟就要去登录去缴纳，但后来我想到我名下没有车哈，所以我又反复再去确认。台北市议员游淑慧进前收到邮件，提醒爱登录确认。甲网络点入去是监理站的网络，不过其实是假网站。游淑慧拄到诈骗时，破网络提醒民众爱加注意，因为若是无细理，甲资料拍入去，个人资料就真可能互人利用。当过10几年公务员的啊，那连我都会差一点被骗。那可见他这一封 email 形式非常的逼真，习惯用网络缴费的人的诈骗，因为我们常常而且违停这种事，可能大家多少都会遇到。真要看诈骗集团的网络含监理站的生做真共款，可互人杀无账。不过当为网络地址敢有 gov.tw 来分辨敢是政府的网站。所以我们习惯性的就是一根手指头就登录了，然后就 key 上自己的个资，甚至信用卡资料。再加上它里面因为提到就是只有900块，那因为金额很低，所以大家也会戒心放低哦。公路局嘛做出回应，任何违规的通知拢是用纸本为主。毛会今年8月开始全面暂停使用电子邮件通知交通违规的吹纳，提醒民众目睭在背负大蕊，唔通就是公家单位就被人骗。Hello， 我是雷亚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